大家好，我是 Alan，今天我们来过一下这个 AM70 第十二周，实际上是第十一周，因为受伤我延缓了一周。这周周一就跑了一个非常简单的恢复跑，距离也比以往短，只有6公里。然后周二跑了一个16公里的恢复跑。心跳不太准，因为没有带心跳带，比较高。周三是一个 MLR，这个 MLR 完成的还不错，配速平均是430左右，心跳也 OK，150，这是整个 MLR 的完成情况。我记得好像也是没有带心跳带，所以有些数据明显是飘的。然后周四就接着一个 10K 的慢跑，这个是带了心跳带的，大家可以看到心跳明显是正常的情况。然后周五，我非常满意，这是我这个训练赛季第一次比较完整的完成一个高质量的速度训练。这是一个11K 的15K 到半马的一个配速，我选择的平均配速大概在3:5左右，就是完全按2:53那个标准来说的话，也应该算是一个中位的平均配速，而且完成得不错，但是心跳相对来说比较高，这也有可能是因为这个赛季第一次跑，所以心跳就明显偏高。但是比较高兴的是，我这个岁数，这个心跳完全能够承受，不感觉到特别吃力或者难受。然后接下来又是一个 10K 的慢跑，然后今天又一次给我一个惊喜。原来的计划呢是35K，然后21K 的码数。我一开始计划是405到410之间，然后跑着跑着感觉好像状态不错，然后就跑了一个27K 的码数，但是总距离呢少了3公里。其实我感觉身体状态什么的都不错，但是最后32K 的时候发现是右腿的腘绳肌外侧有一些紧绷和酸痛，我当机立断就决定跑完这个32我就不继续了。但是总体完成度非常好，因为一共跑了32公里，27K 的码数，而且整个32公里的平均配速是407，完全达到了我的目标码数。通过这次训练呢，我又重新找回了信心。那接下来我只要小心的维护，不要受伤，就可能会在11月5号的汉马上获取我想要的配速。今天也忘了带心跳带，所以心跳也有些飘，有些地方明显不正常。但是总体来说，这个心跳跟我自己预计的差不多。大家可以看到，从411我是逐步提速到407左右，然后就一直维持在405、407左右吧。大家可以注意到啊，就是说可能隔个一两 K 就会加速，因为今天我们跑群的那个祖师爷 Rico 来了，每次跑过那个1公的水站，他就给我们加油，一加油我就积雪就上去了，然后就超过了我的预设的目标，来回好几次。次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周整体完成度。整个这周的跑量，比上周多了5公里左右，然后速度略微快了一点，心跳什么的都差不多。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周的情况。下周实际上是跑第十二周的，我把几个关键的训练标注了一下。第一个就是周二的5x600，那么我觉得这个里面最关键的字就是要劝自己按照训练的计划来走，不要过分训练。周三这个23K 的 MLR 是我最喜欢的，就是有一点强度，但是身体完全能够承受。然后就是 recovery 加上一个 stretch，然后又是一个 recovery，然后是一个 tune up。我在考虑我是不是真的要做这个 tune up，因为上个赛季我的 tune up 其实也没有做，但是最后还是达成目标了。tune up 对我最大的压力，跑的强度太高了。如果连续跑 8K 的话，很容易受伤。如果没有 tune up 的话呢，我会就是像上个赛季一样，就是替换成什么呢？就是在周末的长距离里面，在后半部分加上几个码数训练或者是半马训练。然后这个周的周末，我要去参加那个 County Marathon 的那个，就是做兔子 Pacer，就是半马的 Pacer 150的。那这个强度很低，而且也没有29K，基本上就是我的恢复跑的一个速度。按惯例，我们来贴一些今天群跑的照片。
这是跑群的义工给我拍的。这个是我们跑群里白马王子100码的纪念奖杯。然后我们还是一如既往的开始吃播。好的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，谢谢您的观看。